一身口武功，身經百戰仲武德，天下認同，簡樸一生不後宮。眾弟子不生受無窮，咪去所有的傷痛。多少的武功，多於那歲月送，仿似某女紅，誰能分清吉與凶？勸大家胸襟要大同，便每一世將伏心中。一鋪一拳，功夫意念要轉心，扣走取中線，標準熟記放得真。翹手相搏江中游，圈馬間手權益重，用那標指制的窮，若有膽氣便見